惊魂小两口吵架了，原来是因为最近猫砂用的太费，多猫家庭每个月要倒掉20斤废砂。猫砂这种持续消耗品没必要买太贵，这个5包猫砂到手才80多，用起来还特别省心。4种成分科学配比，特别添加的双重除臭因子，7天不缠也不臭，高出倒砂几乎没有粉尘，肉眼可见的吸水速度，接弹速度快，还特别省砂，模仿小猫刨底，干爽不沾，涌水速度快，直接倒马桶冲掉。好猫砂多囤点。